孩子的图画充满童趣，每一张都超级可爱。若可以转换成其他形式的作品，每一件都是无价之宝哦。这次先尝试做成项链及钥匙圈，可佩戴，也可挂在书包上，绝对是独一无二的。开始分享我的做法咯。首先，要在绘图软体中将轮廓描绘出来，并且上色。其他不同颜色的区块，要用绘图软体中的油漆桶工具分别填色。因为我们等一下要使用 3D Builder 制造出高低的层次，越淡的颜色会在越上层。我的做法呢，是先将图档转成灰阶，并依照图片上颜色的前后顺序，依序由前往后填入由淡往深的灰阶颜色。例如，深邃蓝颜色的轮廓部分要填入最白，第二白是红色的舌头，第三是橘色的部分，第四是绿色，第五是叶脉部分的棕色，第六是深绿色的叶子，最后第七是天空蓝色，填入最深的灰阶。之后呢，在 3D Builder 里面载入图片，要使用 Load Image 这个功能。转换的选项中 ，Method 要选择 High Map 的功能，依照我们设定的颜色深浅，会产生高低起伏。3D Builder 会产生一个方形的底部，但那是我们不要的，所以呢，要用 Split 功能将底部切掉。Split 功能非常好用，我在印其他物件的时候，也常常使用到这个功能。最后使用 Cura 切片，因为要在外挂程式的 Ulight 换线程式中指定要在哪一些层换色。这个作品有7种颜色，所以呢要换6次线。你可以在 Layers 里面看出哪一些层要换色。若是 Cura 比较不容易看出来，可以先在其他较容易辨识的切片软体中观看。Ulight 换线程式可以指定多次的换线，而且若线材的列印温度不同，也可依线材做出不同的设定。切片完，就抱着期待的心情开始列印咯。最底层是天空部分的天空蓝色，现在在做打底的部分。一般列印机的调平做得好，底都可以打得很漂亮。天空蓝会印比较久，会印4层。天空蓝快印完咯，要换线时喷头会抬高，接着机器执行自动退料，并发出哔哔的声音通知换料。现在换上深绿色，要印叶子的部分。线材架好之后，按一下按钮，告诉机器要自动进线了。自动进线完，会将前一种颜色的料吐出来。吐完之后，机器还会再发出哔哔声，通知要开始列印了，请将吐出的线材移除哦。再按一下按钮，告诉机器开始列印吧。现在正在印我们刚才换上的绿色，是青蛙脚下的叶子。其他颜色的区域也会先铺上绿色，因为要一层一层的往上叠，最后才会叠上我们指定的颜色哦。这个作品我用了2种绿色，因为这样才有层次感。虽然要多换1次线，还好是机器会自动进退料，帮我省了很多事，所以多换1次也觉得还好。不过颜色的前后顺序一定要先排正确，除非想要拥有多只不同颜色的青蛙。哇，深绿色印完了，喷头再度自动抬起，自动退料。现在呢，要换上棕色料，要印叶脉的部分。哇哦，连叶脉都印真是够细节了。跟之前一样，
虽然叶脉只占了一个小面积，但其他颜色一样要往上叠。现在换上绿色的线，线呢只要推进铁氟龙管的入口就可以了，机器会自动将线往下送至喷头，并且挤出前一种颜色的料。现在正在印主角青蛙，已经开始有雏形喽。目前看起来印得很成功，表面很平整，顺序也都依照我们想要的印上去。青蛙快要印完喽，现在换上橘色，是第5种颜色了。哦，快完成了，因为大部分的区域颜色都已经铺好了，现在只剩下眼睛、嘴巴以及轮廓。现在要换成什么颜色呢？是红色，因为图画中舌头是红色的。红色只有一个小区域，但是呢，它和眼睛一样，是画龙点睛的效果，不可缺少哦。红色很快就完成了，接着是最后也是最重要的深邃蓝色。它的重责大任是画出轮廓，就像画图画完了，最后再描边一样的意思。我猜这一定是一只公的青蛙，因为他还帮它画上了领带呢。噔噔噔噔，完成了，很可爱吧？之后要进行什么样的作品呢？欢迎大家提供意见哦。拜拜！如果觉得这个作品还不错，欢迎分享，也欢迎帮 Ulife 粉丝团按个赞哦。